老板。哎呀，这过年好啊，老板。那个什么，我是想问一下，就咱们什么时候收假呀？初七，初七。啊，初七呀、啊。啊，行行行，那初七我准时报到啊。啊，行，那就这样，老板啊。哎，老板呐，这不对呀，不是初七收假吗？那我刚才去公司怎么一个人都没呀？啊，二平，这不是疫情期间吗？咱们公司假延迟了啊，延迟到正月十七收假啊。哦，正月十七啊？啊，行吧行吧，那先就这啊。哎，今儿终于能上班了，这关了我这么长时间，哈哈哈！哎呀，可把你憋坏。谁要见我们老板？哎，老板呀，那我马上就到了，就跑路上了啊。二平，这疫情越来越严重了，咱们公司延迟假期啊，到2月27。Oh no！ 就这啊，挂了。哎，不是不是，那怎么又延迟了？2月27，那我还得搁家待半个多月呢。上班上班，这次可能上班了吧？哦，哎，可把憋坏，憋了我一个多月了都，这真是的。哎呀，啊，老板，二平，啊，咱们公司倒闭了，你自己想法找工作吧。先就这了啊。Oh no！ 那不是，这怎么还倒闭了？我这搁家待了一个多月，我待失业了，我啊！哎呀，总算能出去玩了！哎呀，谁呀这是 ？Oh no！ 这老师找我干啥？啊喂，张老师啊，哎，二平啊，啊，昨天在线学习了没？学了呀，那我肯定一分钟都不误。是吗？啊，那行，昨天学了啥 ？Oh no！ 这昨天学他不就，对，就那个什么模式定理嘛。啊，不错，学的还挺认真的。那可不，老师。那行，二平，你先回去写作业啊，老师明天抽查啊。Oh no！ 写作业呀？对，没毛病啊，老师，你肯定写作业。你学习使我快乐，我爱学习啊，肯定写啊。嗯，好样的，二平啊。这老师跟个大傻子一样，大学的，谁爱写作业谁爱？这出去玩他不香吗？二平啊。你挺那个脑袋，不会挂手机呀、啊？这知道了，真是挂。Oh no！ 啊！哎呀，这疫情期间啊，20天了，我终于能跟我媳妇见一面了。哦，哎呀，咋还不来呢？哎呀，
喂，小宝啊！哎，二平咋了？哎呀，这不今儿哥们儿出来了，去超市买菜去。你要啥，我给你捎过去。哎，好的，我要。一四，都说你是一四了，你咋这么不听话呢？真是的，都说你是一四了。Oh no！ 一四，我这前两天刚跟他接触过。一四吗？你这个混蛋！你都说你是一次了，还乱跑乱弄，还玩手机，有脸吗你 ？Oh no！ 一次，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这个一次，真是的，让你好好听老师讲课不听，小宝管管你儿子。哎呀，别吵吵了，我跟二平打电话呢，真是的。哎呀，那小宝不是我说你啊。那你让你那儿子好好学习行不行？那整个一次一次的，这吓死人了，我吓得我都秃噜皮了，都真是的。行了，挂了挂，就这吧，一会儿给你把菜送过去。挂了啊！哎，好的好的。真是的，床前明月光，疑似地上霜，整个疑似疑似，吓死我了，真是。当你第一天在家办公，你浑身觉得轻松，你早早起床打开电脑，梦想终于成功。当你第二天在家办公，你昨日的兴奋已失踪，你吃着零食打着游戏，就怕群里响叮咚。当你第三天在家办公，你丧失了往日的妆容，你精神食粮已被掏空，连老妈也无法沟通。当第 N 天在家办公，你的精神已经发疯，你眼看的体重直线上升，头发也日渐稀松。啊！我不要在家办公啊！出去买菜去。谁？二平，让你写的剧本写了没 ？Oh no！ 啊，我现在马上就写。哎，还是回家吧。二平，让你改的台词改了没 ？Oh no！还是回家改台词儿吧。全体人员注意，全体人员注意，现在进行视频会议，视频会议。我再也不想在家办公了。终于放假了，哈哈哈！哎，去哪儿玩去？小宝，去哪儿玩去？哎呀，这个呀，我还没想好呢。不过二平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。啊？啥问题？就是那个啥，二平，如果给你充足的食物和水，然后有网、有电脑，还有电视，让你待在家，你能待多长时间呢？那我能在家待十年，就我能在家待到死，你信不？我这一句啥时候就完了？我都在这儿待了15天了，天天不一车上就是家里，啥会儿能出去玩？那我能在家待十年，就这。我能在家待到死，你知道吗？